诗篇第59篇，扫罗派人去大卫的厝内，埋伏要杀的时，大卫做这首金诗，交予圣乐长，调用毋通毁坏。我的上帝啊，求你救我脱离我的对敌，甲我安置伫悬的所在，互我脱离起来攻击我的人。求你救我脱离做歹的人，救我脱离爱害人性命的人。因埋伏要害我的性命，向恶人自责来攻击我。毋过上主啊，这毋是因为我的过失，也是罪过。我虽然无过失，因从来要害我。紧起来，看我的困境，来帮助我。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以色列的上帝啊，紧起来处罚着对你的列邦，毋通宽赦所有奸诈的歹人。因暗时倒来，亲像狗在吠，伫城内行来行去。因的喙讲出的话，亲像来的刀。因想减有人在听，毋过你上主要笑因，你要踢笑列邦。上帝，我的气力啊，我要仰望你。因为你是我的堡垒，我的上帝会用慈爱款待我。上帝会互我看见对敌受报应，毋通遭灭因，才免我的子民袂吉得。主，阮的盾牌啊，求你用你的气力，互因试过流浪阁失势。因为喙犯的罪，甲喙唇讲的话，会败落家己的骄傲所设的陷阱。因为因所讲的咒骂甲白贼。求你发受气遭灭因，甲因彻底消灭，互人拢知上帝在掌管以色列，甚至到天边海角。因暗时倒来，亲像狗在吠，伫城内行来行去。因走来走去得食无饱就规暝，吠无停。毋过我要唱歌称赞你的气力，早起时要大声学了你的慈爱，因为你是我的堡垒。伫患难的日，做我避难的所在。上帝，我的气力啊，我要唱歌称赞你，因为你是我的堡垒，是永远疼我的上帝。